这两天真的是太两光了，两光到自己都觉得很悲伤。早安，现在是现在是礼拜天早上8点多，然后整个人状况超级不好的，很肿，然后又很晕，头发又很油。其实头发是因为我刚刚弄湿了，因为今天呢，我们要帮小鹿抓周。小鹿昨是10月15号满1岁嘛，然后因为这个礼拜我爸前几天从越南回来，我们才可以一起庆生。然后还有小鹿的外公，小鹿的阿公阿嬷，我们今天就是要一起庆生，一起拍照抓周，然后再一起吃个饭这样。所以我现在就先起来化妆。然后昨天发生非常非常崩溃的事情，但也是我自己笨，所以 anyway 现在也不想讲了，就这样吧。我现在呢就是想说先弄个头发，很久没有弄头发，剪了这个发型之后我觉得弄头发很可爱，所以我都会对弄头发比较有兴趣，比较有热忱。但是刘海我觉得还是蛮麻烦的，就是会有点抓不住它到底要去哪，刘海会比较麻烦一点，但也还好，先把它抠起来就好。然后下面先弄，我现在头发就是我都不想染，我现在黑色已经到这，我想说把自己当那个 Hebe。 你们知道小时候的 Hebe 是黑跟黄吗？他那时候出道的时候我好像是国2吗还是国3？我就是想弄一个大卷而已，就是大大的这样。我现在的头发的形状其实跟我姐蛮像，但我姐的头发好像就比我长一点。我每次用到这边就会发现我后面有一整大撮白头发。上次那个发型师也有说，欸，你有发现你头发后面有一整撮很密集的白头发吗？我就说有啊，那个好像是我今年吧还去年底突然冒出来的，真的是一整撮白头发。我本来就因为头发比较黑，所以白头发比较明显，从以前就是这样。可是那一撮真的是，我觉得应该是因为我之前失眠比较严重的时候跑出来的。然后我那个生理痘已经几乎要消掉，就是靠那个简单保养的净痘精华跟那个新叶球。那边昨天也有一个，也是热，也是立刻擦他们跟敷新叶球这样。我提早起床先化妆，男友还在睡，然后等一下坐我爸妈的车一起去台北，就不用开2台车，很麻烦。我刚大概弄完头发，然后现在在画眼睛，简单画而已，因为现在眼睛其实还蛮肿，但因为毕竟今天要拍照，就一定要画。大概打扮好了，可是我现在底妆还没画，看起来皮肤蛮好的。因为我想说车上比较难画眉毛跟眼睛，所以先把眉毛眼妆画好，然后等一下在车上再画底妆。然后呢，今天有 dress code， 这个短的背心配这超好看的高腰，就是花苞裤，然后还有一件白色的外套这样。噔噔噔噔噔噔，小鹿的抓住 ，Here I come。你喜欢哪一个？他说我要妈妈，我要妈妈。哎，他要什么？哎，太多了，他不知道怎么选。真的？哇！选择性障碍。不选了。要把他带回家拍片，不然太浪费了。男友背着夜夜在后面。对，看起来超美的。先薄一点。哇！开口在这边。因为这也难切吧？对，蛮不合理的。超不合理，会长高。啊啊啊！超搞笑，这什么没吃？棒棒棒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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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怎么会那么可爱啊？哎，这个，你看谁穿这个小袜袜？谁穿小袜袜？
小肉腿穿，哎，什么意思啊？我这样抱他，什么意思啊？啊，没有啊，我很中性的意思。还给外婆是不是？还是笑笑的啊，拍手。他刚有吃你的鸭，有啊。不是整只鸡啊，是整只啊，这个超美的，石木鱼。石木鱼，那个很好吃哎，而且分量好大啊。谢谢。你要照什么？不用啊，你可以吃啊。不是。好重啊！还是拿那个那只。好，谁生日？谁生日？说我早就过了啦。谁生日？生日老爸。回到家了，带着超级无敌可爱的气球回家，然后现在要收拾一下早上化妆的东西。而且我本来带了 Osmo 要出门，就是 vlog， 毕竟是小鹿抓周，怎么可能不 vlog 呢？结果记忆卡没有插一点，这两天真的是太两光了，两光到自己都觉得很悲伤。先收一下这个，然后喝一下水。然后今天底妆一样是用零粉感，妆感真的很不错。现在上妆应该已经有个，我从十点上妆，现在三点了，你们自己算一下。然后把东西收一收。真的好累哦，这两天好奔波，然后下礼拜后天又要出国，所以等一下跟明天都要赶片，下礼拜要交的合作片也要赶出来，这样事情很多，都一直掉下来很烦。啊，我的气球嘞，把气球带回来了，在这儿。超大，带气球走在路上真的非常麻烦，所以我是把它抓在我身上，然后让它一直在我的脸打打打打打，就不要打到路人这样。哦，喜羊哎，高速公路。他不会大爆出现啊。吼，他就反正他现在就是觉得差不多就一直破坏掉。很紧张啊，都想拿水出来庆祝了。那对决几球啊？应该有个十球以上了吧？要失败就好。哇！迅速的早上回到了台中，可是我等一下就要立刻搭高铁回桃园了，因为还有一些片要赶，然后要先把爷爷带回来，因为我这个礼拜都不在台湾这样。然后就是要整理一些东西，然后我手机壳呢，其实我手机一直都没有壳的状态。哦，我刚刚在台中办了身份证什么之类，就是把一些东西先弄好，因为我钱包不见，我不想再讲这件事。然后反正我手机呢，就是这边也裂开了。然后这个呢，当初我有贴那个玻璃贴，它是曲面的，因为我是 Note 8嘛，它是曲面的。结果那个时候曲面被我摔裂到，就是我的 Note Pen 已经没办法 ，S Pen 已经没办法再画，就它已经裂到，就是把我的 S Pen 的前面的头都有点刮花了这样。所以后来就是只要把壳拆掉。然后因为我去问就是市面上其他要贴膜的都要等很久，那我不可能就是一两个礼拜没有手机，因为我画画或者是我 YouTube 什么上传都要靠这个。哎，你尿尿了，你也尿尿了，等我一下。 OK， 根本没有尿，这个小骗子，他没有尿，他小骗子。所以呢，我这次就是不小心摔到的时候，他裂到这，我整个傻眼，因为裂这个是什么，是我的荧幕，就不是保护贴了，我整个人已经手机上是没有保护贴这种东西，所以我就赶快买了犀牛盾，因为我男友就赶快叫我立刻买，就是因为我这只要破下去，我荧幕真的就是会坏掉。但我上网查一下，就是 Samsung 修荧幕就是跟 iPhone 比起来还是
很便宜很多啦，所以就是反正就是有两片。哎，你为什么会有两片啊？ I don't know。我就是买了犀牛顿的这个牌子。我这两天真的是太崩溃，就是一直都发生一些非常莫名其妙的事情，然后就是啊，心情都是一直非常的不好，然后就觉得很烦躁，但主要都是在气自己，就觉得自己没有把事情弄好，然后就会导致接下来一堆麻烦事这样。可是还好男友就是都非常有耐心的陪我，就是他都完全没有生气，就是一直不断帮我想办法，然后一直帮我弄说那等一下要去哪里弄什么弄什么弄什么，就觉得更气自己，因为就觉得更烦。好，我现在就是要先贴一下这个，哎，曲面的在这，那这个是什么？哎，为什么会有两片啊？为什么 ？Why？ 一盒里面有两片吗？怎么这么搞刚呢？哎，什么意思啊？为什么有两面啊 ？I don't understand。这有没有说明书啊？差不多弄好了，要去搭高铁了，写个小信给男友。没水嘞。写完了，我先看一下我的 Uber 要怎么调整，因为我没有信用卡， Uber 的整个要绑掉，要重绑。到家了，非常的狼狈，而且我真的不知道我最近是在走什么运。我刚刚上了高铁，然后反正高铁就是真的没有票，然后自由座我也排不到，我就一气之下呢就买了商务舱，好像快1000块吧。那我就觉得我真的东西超级无敌重，我背了相机电脑，我真的没有办法忍受站着40分钟回桃园，然后我就想说好，那就买好了，买好了，买好了，然后我就买了，就一上高铁，商务舱也是爆满，然后我隔壁坐了一个外国人，我坐靠窗，然后我就一走进去 ，OK。我把我手上的咖啡弄倒，还好他人不在，他走去上厕所，然后我坐进去的时候呢，我就是在整理东西，就是一弄 OK， 咖啡整个倒了，结果都不是倒在我身上，全部倒在人家包包上，然后我就觉得天哪，好崩溃，然后我就赶快用湿纸巾擦，然后高铁人员刚好就走过，他就也给了我一些纸巾。后来那男的回来后，我就有立刻跟他说，不好意思，我刚刚打翻咖啡，有弄一点在你的包包上，你要不要看一下你包包有没有怎么样？对 ，It's okay, not a big deal。然后他就把包包一拿起来，就他包包底下全部是我的咖啡。然后我就说 okay, sorry。然后我就拿了那个什么卫生纸、什么湿纸巾要帮他擦。然后他就说 don't worry about it, it's okay。然后他就把它丢在地上。然后我就想说 okay, 真的是谢天谢地，我遇到一个跟我一样完全就是包包丢在地上都不在乎的人。然后我就说 oh my。God， 然后后来他就可以吃他的排骨便当，然后我想说 Oh my God， 然后后来就是终于现在回到家，本来要先回家拿公关品，结果我妈说我爸把钥匙带走了，所以我也没有钥匙，然后公关品被锁在家里，我妈去台北看小鹿，然后我爸看完小鹿以后又跟别人去吃饭，然后他们晚上还有一套饭局，所以我也进不了家门，所以我要晚上9点多才可以拍那个公关品。反正我只能说这两天我真的就是诸事不顺到一个爆炸，但是虽然这么不顺，男友就是还是非常有耐心的陪在我旁边，我真的是非常的佩服他。现在已经2:20了，然后我决定要泡个红茶来喝。还是我泡个太奶啊？那我泡个太奶好了，反正这个糖很少，泡个太奶喝。然后我的午餐是那个，我买那个烤鸡腿，然后跟一个番薯，一个地瓜，然后还有茶叶蛋，就看我什么时候会饿到要把这三个东西吃掉。因为我最近呢又乖乖，从泰国回来的那个礼拜，我身体就是真的很不舒服嘛，然后那个礼拜就是体重稍微有下降，然后再加上我最近就是很乖的，我姐是很认真在执行减糖，那我看着我姐，我就觉得我的原型食物应该也要回来，所以我就是有慢慢的再回来这样，就现在还在泡太奶。等一下呢就是要继续赶明天的影片吧，明天赶完之后，我希望今天可以再拍一个下下礼拜要交给厂商的影片，这样我下礼拜比较不会这么紧张，然后晚上我希望可以回家再拍一个公关品的影片，因为那个公关品我自己个人非常的期待哦。然后我要跟你们讲一个更崩溃的事，就是我不是说因为我荧幕真心的是列在荧幕自己上面，所以我男友一直命令我就是
提醒我赶快去买一个新牛顿吗？我买了嘛，然后刚才给你们看了那个安装什么之类的。OK， 现在 here comes the problem， OK。我现在随便按给你们看，假装我在打字好了，假装我用 Samsung Note 在打字，按不出来。你们有没有看到？按不到，按不到，这样子才按得到。这个键跟下一步的键跟就是边边的键几乎都是按不到，然后中间就是要按很用力才按得到，然后按不到的键呢，真的是我删除键也按不到，我的输入键也按不到，我只能用 S Pen 去打字。我真的大崩溃，因为这不可能。我以前你看，像现在我要删除，我删不掉，我这个字我删不掉，因为删除键跟输入键跟边边的注音符号我都碰不到，然后就是 App 要开关什么之类，这个键也要这么用力。什么意思？我以前又不是没贴过犀牛盾，为什么犀牛盾会变这样？为什么我的手机贴了犀牛盾之后会感应不到啊？我舍弃，很不想要把它撕掉，但是又觉得不撕也不行，哎，好烦啊！我真心的觉得我今天就是真心的什么事都不顺了。然后后来我上网查，真的它一组就是给两个，一个是有边框，一个是无边框，看你想要哪一个。可是我反正我现在就是要把它拆掉，因为它真的让我完全，我的手机根本等于是一个废物，你知道吗？我刚刚光是要叫个 Uber 我都按不上去，我就是整个要特别再停下来，把东西都放下来，把 S Pen 拿出来，再用 S Pen 一个一个去点。 I can't, I really can't， 我真的是要被气死我。就完全是泰国的泰奶变成超级微糖的那个味道。然后我现在就是要吃这个烤鸡，然后真的是休息一下，我真的好累。天啊，这样跑来跑去真的好累。然后我现在想看一下 Running Man， 休息个40分钟，等一下就要开始剪片。外面一直嘟，因为后面在盖新房子。到底是怎样？我到底手要多烂啊！我的妈呀！杯垫毁了，太难倒了，狼狈的正在收行李。然后给你们看一下那个超贵的气球现在长什么样子，一带回来他就给我变这样。 What's this？ 超贵的气球，3-4千块的气球。这次其实没有什么去玩的心情，因为这一次就是真的才刚回，然后再加上我10月底其实有非常多工作，何德何能。但是就是我工作没有完成，我其实心理压力还蛮大，而且再加上这今天把夜夜一个人放在台中，男友刚刚快10点才下班，夜夜就是完全没有吃饭，就是在等我们回家，我就觉得压力好大。这一袋是法带的鞋，然后 OK， 等一下哦。我的衣服被卡进去。好，然后这次有带两个发箍，两个发带，就是一样是小鹿发之前团购的。然后最近开始慢慢有人跟我说收到，然后昨天有一个女生超可爱，她传给我两个颜色，她好像是买黑色跟灰色，是不是？然后她说她收到以后立刻又再下单另外两个颜色，觉得太漂亮。我跟你说质感真的是很好，但是就现在下单就没有团购价，可是他们官网还是有货，还是可以买。好，然后我还要带什么相机充电器，这个不能忘记。来继续收，因为现在已经10点半了。哦，这个袋子呢就是我跟泰拉买的，没错，就是那个部落客，我之前好像有介绍过。我那时候就看到他，哎，他有在开发这个袋子，然后我就买了，因为我觉得很可爱。哦，是 Jessica 介绍的，然后我就问 Jessica， 然后我就买了紫色的小的。可是我的黑色大的不知道跑去哪里，莫名其妙。然后它这边可以放在那个这个行李的袋子上，所以我觉得很方便。我拿来放电脑的鞋，我的电脑包我真的超满意的，就是这一次去卡图卡自己做的，这上面的都是我自己选另外贴上去的，超满意。
然后我的硬碟这些也都必须要带，就是没办法的事。因为我这次去应该会尝试着有几天会上 vlog， 所以会有工作要做，所以势必是需要带着的。洗好澡了，让我把东西夹着一下。然后呢，我很期待的公关品就在这，什么寄来的？我想要把它带到日本去拍，因为我看到大家分享都觉得超级无敌美的。话说1028，我真的还找不到时间拍。本来这个礼拜想拍，可这礼拜状况真的不好，我就觉得拍起来不会很漂亮，所以就是再等我一下下。这一次很扯欸，就是认真的，就是好像就是有想要把自己的品牌做得越来越精致的感觉。天哪，也太美了吧！天哪，居然还有这种高级小卡，这真的是以前在沙龙是看不到的。但这个眉形的角度是怎么回事？天哪，也太漂亮了吧 ！My God， 好，我真的会带去日本拍。这个不带出去拍真的是不行欸，真的太美了欸，整个摆盘就是一切都已经跳脱以前沙龙的感觉了，我真的是帮沙龙大大鼓掌，就是很棒。然后这是什么意思啊？ Velvet Lip， 哦，有两层，天哪，下面还有一层欸，下面这一层就是雪纺的雾面唇釉哦、oh, ，OK， 然后还有一个眼影盒，天哪，他们终于出比较漂亮的眼影盒了，哇，超夸张，这超扯哎、欸，我有点不知道要怎么下手，而且我不知道为什么他要摆这三个盒子，是因为摆盘漂亮吗？哦、oh, ，因为这次是三个新商品。我看懂了，我看懂了，这个是 brows 眉笔，三角眉笔，这个是雪纺雾面唇釉，这个是 rouge 缎面唇膏。OK， 我了解了，我了解他们的意思。天哪，这真的美到爆！可是好多、哦，带去日本可能也有点疯。然后我现在在喝我爸买的益美无糖黑豆奶。等一下再赶一个片，现在11:15，再赶一个片，我希望我12:30之前可以睡觉。那今天的 vlog 就到这里咯，感谢沙龙寄给我这些东西，我到时候再分享给你们看，然后也一样会找一些颜色送给你们，让你们一起体验一下。然后我现在就是要先保养一下，然后就准备要认真的剪片，就是以那种火箭般的速度去剪片，剪完就可以休息了。我这几天真的觉得我的皮肤干到一个爆炸，就是身体不好，我觉得也有一个重点。然后再来就是天气真的有差，天气变凉了，所以皮肤的状况也有差。所以我这次去日本也带比较滋润的东西，然后生理痘我还是靠简单保的这个净痘精华。真的是平下来了，我很感恩，就大概3-4天吧，他现在状况已经很好了，而且他是那种不会有开口的，慢慢消下去。擦完它之后呢，必擦的就是新叶球，一定要就是后敷到的大门痘上，就是刚刚痘痘是感觉是有一种药性，然后这个呢是舒缓，让它比较不会有痘疤，然后让它好好的消掉这样。然后如果我皮肤有哪一些比较干燥的地方，我也会抹它。好，那就这样喽，我去剪片了，拜。OK， 完整了。好，可以盖起来了。其实我带的东西真的超少的，就真的是这样而已。就是一包一包一包的，然后因为这鞋子是新的，我就没有拿鞋带，但是我之后可以把它放在鞋带里这样。好，I'm ready。
差不多可以去找我妈了。